一般来讲，椎间盘突出对患者的这个睡姿呢没有什么特殊要求。腰椎间盘突出的患者呢，如果是这个人的这个重量，上身的重量压到椎间盘上，或者是尤其他提上东西呢，对椎间盘施加更大的压力的时候呢，都会产生症状。但是如果一旦人躺下去，对腰椎间盘的压力呢马上就解除掉了，不是很严重的病人，多数情况下症状都会得到缓解。所以呢，病人在睡的时候呢，就是睡觉的时候，不管你是爬着睡也好，是这个仰卧也好，或者侧卧也好，一般来说影响不大。但是呢，椎间盘脱出呢会压一侧的神经根，假如在神经根上正顶着你那个姿势呢，会诱发椎间盘脱出的时候压到这个神经根上，这时候呢就会加重症状。也根据个人的情况可以试着感觉一下，看看哪一个动作不舒服，哪一个动作有腿疼或者腰疼，那你就要避免哪个动作。但是在这个说个统一的方法，一般来说是没有的。